中国第一位田园诗人陶渊明所写的《桃花源记》，令无数人心驰神往，为之沉醉。在他所描绘的如梦如幻的村子里，落英缤纷，芳草鲜美，土地肥沃，屋舍俨然，鸡犬相闻，那是一个远离尘嚣，与世无争，自持其力，民风淳朴，美丽宜居的地方。图为广西柳州市荣安县东起乡铜板屯，此地山清水秀，风景秀丽，是否是你心目中所憧憬的世外桃源呢？图片来自东方 IC。 古往今来，人们羡慕世外桃源，向往世外桃源，大都是厌倦了凡尘俗世的纷纷扰扰和尔虞我诈。然而真正的世外桃源，也许只是镜花水月，因为有人的地方就有江湖，就少不了爱恨情仇。图为浙江省仙居县白塔镇上巷村，该村四面环山，绿树成荫，云遮雾罩，宛若世外桃源。图片来自东方 IC。 桃李芬芳映山红，花开果实物复丰。关于世外桃源，在世人心中也许会呈现出不同的样子，但无疑都是令人心醉的画面。图为山东临沂沂蒙山旅游区的一处沂蒙人家，一座座农家小院掩映在绿树红花之间，周围群山连绵，环境优雅，溪水潺潺，置身其间，仿若走进传说中的桃花源。图片来自东方 IC。 理想很丰满，现实太骨感。身处压力山大的社会，谁不想寻求一处山清水秀，景色旖旎，自给自足，远离纷争之地。也许桃花源正契合了人们的这种心理吧。图为云南大理鹤庆县新华村，该村背靠逶迤的凤凰山，有平静的湖水，有如画的青瓦白墙，有小桥，有人家，有亭台楼榭，美不胜收，堪称现代版的世外桃源。图片来自东方 IC。 结庐在人境，而无车马喧，问君何能尔。新远地自篇。采菊东篱下，悠然见南山。图为四川泸定烹坝乡回马亭一瞥，这里位于大山深处，远离车水马龙，亲近美丽大自然，是否符合你心目中的世外桃源模样呢？图片来自东方 IC。 对于身处高楼林立、灯红酒绿的城里人来说，也许在夜深人静之际，更加渴望能够去一个远离残酷竞争、远离勾心斗角的地方。图为江西省遂川县桃源高山梯田，周围的百姓生活在这着实如画的地方，想必幸福指数定然很高。图片来自东方 IC。 房子、车子、票子、名誉、地位等等，都是我们想要的，然而人生不如意十之八九，哪能样样都称心如意呢？正所谓鱼与熊掌不可兼得，人生在世，诱惑何其多。追求多了，你身倦了吗？心累了吗？图为位于甘浙皖三省交界处，海拔750米的高山盆地中的18亩段自然村。该村是江西省德兴市唯一不通公路的村庄。这里远离繁华，树木葱茏，梯田肥沃，阡陌纵横，屋舍俨然仿若陶渊明笔下恬静悠闲的桃花源。图片来自东方 IC。 也许每个人心中都有一个属于自己的世外桃源，每个人都在追求悠然自得的理想生活，每个人都在脑海里构建出一个属于自己的精神乐园。在完美的世外桃源那里，空气清新，人心朴实，山清水秀，食品安全淡，这也许只是一个消极遁世的荒凉美梦。毕竟现实社会中有太多的责任、牵挂、无奈和诱惑，让我们放不下。图为临沂市竹泉村一瞥。该村村民绕泉而居，砌石为房，竹林引茅舍，田园瓜果香令人流连忘返。图片来自东方 IC。